那么今天很高兴各位能来跟我们一起来参与这个2023年的南部十大这个消费新闻的一个发布。消费者一直都是我们非常关切的，也在我们这个社会当中是主要的一个力量，所以消费者所关心的事物呢，对于整个政府来讲呢，也是非常关心的事项。那我们在这个今年的年初呢，借由专家学者以及我们长期投入的一些朋友的这个共同的票选，那么选出了从这个几十件的消费新闻当中，去年发生的消费新闻当中，选出了十件最受到大家关注的事件，那么在此呢跟我们整个社会大众来做一个发布。那这个十件新闻呢，大概今年的这个取向是非常明显的，就是主要是以民生议题的这个事件为主的。比如说我们前面的前三名都是跟食物有关的，这个得到的第一名的是这个好事多这家公司的这个莓果，进口的莓果呢验出了 A 肝的病毒。那这一件案子呢，我们消基会也已经提出了团体诉讼，希望能够在很快的时间里面还这些消费者一个公道。第二件是有关于这个去年曾经喧腾一时的这个鸡蛋涨价，而且主要是缺货，就是缺蛋的这个事情，那在卖场上面一蛋难求的这个问题，当然后面又衍生出了各种各样的包括进口蛋的各种争议，那么地方跟中央的这个讨论等等，这个引起了很长时间的一个关注。那么第三个就是这个美猪，那主要当然还是这个有莱克多巴胺的这种美猪的进口，那么它的这个量呢已经超过了1000吨以上，但是这个政府因为一直没有办法公布它的这个流向，所以使得这个民众也对这个方面一直都有一些疑虑，因此我们消基会呼吁要资讯的透明化。那其实这个事情在前一阵子都还持续的在做讨论，就是有关于这个美猪的进口的情况，还有它这个到底分销到了哪些地方，那消费者会不会买到这些美猪，一直都是很受关注，所以前三名都是跟食品有关的。那么第四名是这个最近也是很引起很多麻烦，其实已经起来有之很久了，就是诈骗简讯。那因为这个诈骗集团他们这个反应非常快，利用这个社会时事的变化，所以他很快的就会去更新改变他的这个这个诈骗的手法。那现在很流行的就是有关于用这个简讯来做诈骗，那也跟我们生活有关的，因为它简讯的内容就是催缴你的水电费啊，催缴你的这个交通罚款啊等等这一些，那一般民众都会有这一些生活上的需要，所以很容易就陷入他们的陷阱，所以这个是第四名。那么接下来有一个跟我们高雄直接相关的，就是这个高雄的五户集团哦，它吸金220亿，然后在旗下的餐厅也倒闭了，这本来是一个经营的很好的一个连锁餐厅，那么倒闭了之后呢，它影响了很多消费者的权益，我们在座的这个吴立秋委员他本身也还有拥有他们这个餐厅的餐券，所以这个部分呢也都造成了民众的这个一些影响，那也其实影响了后续正常营运的店家，他要准备用这种方式来增加他的这个营收的效益这种可能性，所以这些老鼠屎呢使得后面的经营更加困难的问题，所以这个是第五个。那第六件是这个现在因为演唱会是在疫情之后是如这个野火一般的散开，尤其有很多国际的天团都来到我们台湾来做演出，那我们高雄也迎来了很多场很重要的演出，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有一个令人很难过的事情，就是我们高雄有部分的这个旅宿业者呢，他会趁机哄抬房价，定出这个非常不合理的房价，而且还卖得比原来他的地价还更高的那当然市政府也有做一些处置，可是其实对我们高雄市的形象也已经造成了损害，所以高雄人对这个很关心。那因此在前四名的这个完全跟民生相关的或者跟诈骗有关的之外呢，我们高雄人最关心的就是第五第六的这个有关于诈骗以及有关于这个房价的飙涨的问题，就是这个旅宿业的房价飙涨的问题。那第七名是跟我们整个
整个我国的这个修法有关的，就是租赁住宅市场发展及管理条例里面，那把这个未来的住宅租赁的契约适用于消费者保护法，那这个对于消费者的保障是非常重要的。那等一下呢，我们针对这个有关于法律相关的几个消费新闻，也会请我们这个律师召集人黄家豪律师来跟各位简单的这个介绍跟说明一下这些法条的状况。那第八名是一个食安危机，就是高雄的冰店呢爆发了这个集体食物中毒的情况。第九名是演唱会的黄牛票猖獗，现在这个抢票已经变成一种运动跟风潮。我个人的很多学生呢，他们都是锁定的演唱会去抢票，那能抢到的都非常高兴，可是里面呢其实很多票都被黄牛扫走。那黄牛扫走在这个高雄演出的 BLACKPINK 在网络上号称一张票价飙到40万，这个简直是匪夷所思，但是它就是有市场，还是会有人愿意去买。那黄牛到底应该怎么遏制，或者它会不会影响某一些产业的这个正常的持续的发展，可能都是大家很关心的。那最后一个就是现在的这个营销其实很多都是以这个网红跟直播主的方式来带货的方式，但是他们在带货的过程当中有一些广告不实的部分。那我们的政府的公平会已经修改了法令，最高可以处罚到2500万，所以这个也引起大家的一个关注。所以这就是我们这一次票选出来的这个南部十大消费新闻的排行，1到10名。那各位都可以看到跟我们食衣住行娱乐基本上都是息息相关的，这个简单跟各位做一个报告。那接下来我们就请这个